这样你又不是藏在这里，虐待小孩的隐私性。在你的身上嘿，因为两个人会帮你照顾小孩。对啊，这些小孩子这样，因为我就跟你讲，因为他在喝。好。你有试吃了吗？有，很好吃。天哪，你真的要熟哎！哦，你不要吓啊，你不要吓死人。哎，你看，两个人，你看，太可爱了。哎，不可以抓，不可以抓。你可以亲，但是你不可以抓。他非常喜欢小朋友，我可能不能接触，为什么？他在找一个农家整。不要碰到。可是他快好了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不要碰到。没关系啊，不要碰到，没关系啊，如果怎么样也没关系啊。对啊，我们家这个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我不太介意这种东西，我不太介意。他久了会死的。这很好，但有些爸妈会介意我。这到底是什么啊？它在那边细菌感染，然后来电子被传染，然后来皮肤问题。哦，那没关系啦。如果有什么样的话，是看医生就好。我要给你拿。这个很简单，很常见。好，我有发一个碟子，然后花的那一片。好了，那妈妈给你试整个旁边。对啊，没有关系的，我可以的啦。不用了，那会今天晚上吃。哦，洋葱汤。那个大的。要给它装沙拉了。给它装沙拉了。对呀，我讲的。那个阿姨帮我们带下。这个慢慢起来。啊，没事，你这样子，你可能动不了。现在蜜糖包。要抱是不是？好，我帮你洗东西。